北京老先生问题，东北兄弟每天和你相聚，今晚节目也能给你欢喜。瞅啥呢哥们儿啊，我们是东北兄弟。保时捷车主从嚣张到下跪，这其中经历了些什么？高速上乘客突然抢夺司机的方向盘，这是拥护点啥呢？提出辞职也是需要勇气的，有什么万不得已的理由才会出此下策呢？干得不顺了，不喜欢干了就辞职呗，那不得随着自己的心情来吗？东北兄弟和大伙一起来分析分析。东北兄弟欢乐相聚，大家好，又到了我们东北兄弟的时间了，又来了。这节目开始啊，还是给大伙儿说说这个豪华邮轮的事儿。最近很多人，这事越来越近了，很多人呢在打听这个消息啊，给大伙儿详细的说一下。这个从5月15号啊，有一艘邮轮，这个名字邮轮的名字叫哥斯达星云号，要从天津港起航，要出去玩去了。这个邮轮有多大呢？10.3万吨的豪华邮轮，挺大。具体啊，我哥俩也没坐过啊，但是可以，大家可以这个搜一搜这个10.3万吨的邮轮有多大啊？能干什么呢？在这艘船上啊，你可以享受到这个太平洋带给你的心旷神怡的美景。哎呦，这想一想都能知道啊，这个可以尽情的享受从清晨到日暮的海上狂欢，可以品尝到意大利主厨为您烹饪的意式的家常菜。你看，这意式的还得是家常菜啊，在文艺复兴时期的这种氛围当中，让你旅途一路的舒心呐。听到这儿，很多人说的这个价格是什么样的呢？6天的行程，价格是1999元。报名热线就是我们的公共新闻频道的热线电话0431-8850-1234。怎么样？听的是不是心动了？必须得提醒大家伙儿，因为是5月中旬，人家就要起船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你要想打电话的话，你得早点打，你别到是快到人开船的时候，我现打电话来不及了，不等你。对，那顶上是不是也分硬卧和软卧呀？咱没坐过呀。没事，你该上，不行补个票呗。接下来啊，咱们说说一些好玩的事儿啊。说这个有的时候啊，出现一些交通事故，咱们在马路上也都见过，比如说好车和一般普通的车撞到一起呀、这一般车的那个车主就是胆儿粗的，怕赔不起。对，即使他是划分我30%的责任，如果是对面是个奥迪、宝马、奔驰啥的，那我也赔不起呀。接下来我说这事儿，就是一辆保时捷和一辆普通的这个家用车就撞到一起了。那保时捷车主一下车，那个横的，有钱人，谁干的？就这样的就下来了。但是交流没过2分钟，扑通，保时捷的车主就跪地下了。至于不至于，吓得给人家跪下了，拥护点啥？咱们通过短片来看一看。不是，你是我的爹，可不可以的？我不是你爹。我爹，我跟你说，小伙子，你这么无情啊！在湖北武汉事发当晚，刘某驾驶着保时捷卡宴车剐蹭了江某驾驶的轿车之后，他就逃逸了。这刘某被拦停之后态度极其嚣张，被质问酒驾之后呢，弃车逃离。刘某再次被抓时向江某磕头求饶：小伙子呀，你是我爹可不可以呀？你看怎么样？你酒驾你就别跑。不是，我没有酒驾。我叫你滚出去走。小伙子，你有种就别跑啊！你跑什么？小伙子，我是，你是我的爹，可不可以的？小伙子，我你刚才不是很嚣张吗？你跑什么？你跑什么？爹，我求你。你跑什么？我求你好不好？别跑，别跟我扯淡！你给我起来，给我出去！小伙子，你这么无情啊！我不是你爹。小伙子，你这么无情啊！我不是你爹。你无情，你无耻，你无理取闹。那你就不无情、不无耻、不无理取闹吗？哪里无情，哪里无耻，哪里无取闹？你哪里不无情，哪里不无耻，哪里不无理取闹？在等待交警到场处理的时候，刘某最终趁乱逃走。事后啊，涉事的卡宴车被交警暂扣。经查，该车是属于万德健康体检中心的，而这个刘某呢，就是公司的法人代表。警方称，刘某涉嫌肇事逃逸，会依法进行处理。哎，勇哥啊，这事儿看完真是觉得太逗了啊！这好车的司机管人叫爹，我就想了，估计这轿车司机得寻思，我要是有你这么个不省心的儿子，我得多闹腾。原因是啊，开保时捷这主喝酒了，酒驾，所以呢，这个酒，你说到酒驾啊，这里不一样，
啊，怎么不一样？有的是酒驾，有的是醉驾，你知道这区别是什么？不都是喝了酒了吗？那不一样啊，程度不一样是吧？喝一瓶和喝一箱那能一样？反正我知道都违法。哎，都不一样。阿尔法，你告诉大家，酒驾和醉驾的区别是什么？酒驾酒精测试，血液酒精含量超过20毫克每100毫升，但不足80毫克每100毫升的；醉驾是达到或超过80毫克每100毫升的。我大概听明白了，就一个呢已经喝蒙圈了，还有一个呢稍事清醒，但是呢这俩都违法行为，喝的有点发红了、哎但是啊我们这不是标准啊、具体的标准那得抽血验啊。对，这事儿啊咱们先翻篇，接下来这事儿呢又更逗了。说有一位阿姨3更半夜啊在路口在那块烧纸呢。啊，是传统的祭奠方式。哎，咱就不说这烧纸啊合不合规矩，这嘴里突然还念叨我想你想的快疯了，这是想三更半夜搁路口烧纸、嘴里还捣鼓这些、旁边走路的人都吓傻了呢，瘆得慌。是啊，但是一看好像是真是好像是想谁了。凑前一问说的这阿姨啊、这是给谁烧啊？对呀、惦记的谁、家里的哪一位呀、是阿姨说的那个啥、那个好几年前的事儿了、好几年前啊、既不是我们家那老头、也不是我们家谁哪个亲人，那到底是谁？我12岁的初恋没了。12岁你就谈恋爱了？这不早恋吗？这不是初恋没了。再者说这么多年你还能记得住吗？哎呦，这别人一看说这大妈你也太痴情了、但是你这3更半夜烧纸这事儿也太吓人了。深夜街头，一包黄纸为谁点燃，满目凄凉，一曲独舞情寄何方，脸盆敲响，且听这声声断人肠。最近在河南的郑州，一位中年女子深夜在街头烧纸。该女子啊一边烧纸还一边喊我想你想的快要疯了。面对路人的询问，女子称啊自己刻苦相思长了18年，刻苦相思给了我第一个初恋。刻苦相思长了18年。女子表示自己深夜烧纸为的就是祭奠这位12岁时的初恋，而这位初恋早已经去世多年。给我第一个初恋？啥时间呢？我12岁。他死了？他咋死了？阿姨啊、这个行为确实是挺痴情的，看上去有点像琼瑶剧，但是、这3更半夜烧纸这事儿这我们确实接受不了。我觉得儿女得劝劝了啊。那咱们先听听网友，今天别听网儿女的了。第一位网友说的阿姨你没疯我们快疯了，这大晚上烧纸这吓唬谁呢这。第二位网友说了，很多人说这阿姨精神有问题，但我觉得骂阿姨的这些人很可笑啊。就理解阿姨了，看来还有很多人站在阿姨这一边啊，能够体谅阿姨的想法。反正你像我30多岁的这年纪啊，我体会不了阿姨的想法。不，阿姨的想法可以我们体谅，但是做法我们有点咱们在意吧啊。现在讲究文明祭祀，我觉得阿姨完全可以把这段感情埋藏在自己的心里，比方说在网络上写封信呐，对不对？献个花啊，这不都可以啊，是吧？接下来啊，咱们就说说这中老年的爱情。很多人有一些议论，就觉得阿姨年龄。儿女都有了还谈什么爱情啊？这话太绝对了。其实不是这样的。接下来我给大伙认识一位贵州一个83岁老爷子。老爷子老伴儿在不在咱不知道啊、反正现在找能找着咱们来看看。83岁的老人从贵阳来到上海寻找55年前的初恋。4月20号那一天来到了吴淞派出所，老人向民警求助，想要找寻一下叫做楚美娟的老人。实际上他就写了3个字，就是这个楚美娟的名字。这朱希珏和楚美娟青梅竹马，是吴淞中学的同学，又是小时候的邻居。哪怕是一颗水果糖，他拿一颗水果糖要给我，我说不要。他牙齿一咬半个，一人半个。天哪，他太喜欢我了，我也太喜欢他。后来呀、这朱希珏远赴云贵高地，两人便分开了。但是呢，楚美娟仍然照顾着朱希珏在上海的母亲。苦等了多年的楚美娟实在没办法了，才另嫁他人。很近啊，几百公尺，200-300公尺，我都没有来。为什么呢？
想来得很，非常想念他。来了为什么不来呢？来了怕影响他们感情，怕他的老公来吃醋。这一次嘛太想了，这么久了，现在想83岁了，再不看不行了，快要见上帝了，再不看就看不到了，所以这次呢就来看他了。在民警的协助之下，两个老人终于相见了。周梅娟，周梅娟，哎呀，哎呀，你好，你好，哎呀，好久没看到你了，你好，老乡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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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人物了，对了，应该这样子了，对了对了，应该这样子了，这个能够成为一家顶好，不是成为一家也是好吧，原来55年了，55年从贵阳1000多里赶到上海来，可以了，高兴吧，高兴。勇哥，你看这眼瞅着五一小长假就要来临了，很多人都打算出去玩，就算不能出远门，起码在市里面逛逛商场啊，逛逛公园也挺好的。肯定是。与此同时啊，有一问题产生了，交通堵塞，再有就是停车难的问题。那就在家待着呗，省着出门逛街还花钱。在家待着，我觉得这个五一小长假可惜了了呀。咱说内蒙古赤峰就有这么一个女子啊，开车就违停了，违停交警就给她贴罚单呢，哎呦，她不干了。希望说你干嘛贴我罚单呢？正常来讲，你正常接受处罚，咱这事儿啊就不算新闻了。但是他采取一种办法是言语辱骂，再加殴打呀，足足打了能有20多分钟，相当于谁打谁呀？打交警啊！足足打了20分钟，相当于打了一局篮球打呀，这是。咱赶紧来看看吧。我没给你贴任何单子，也没收你钱。那是你停车有问题，知道吗？刚在那边。哎，你啥意思？你在哪儿啊？你给我贴了吗？不是，你这啥意思啊？路了吗？路什么路？路什么路？你再过一个，你再过一个。我都给你解释了，我说你可以去找他，对吧？我们也没有，我们也明白他，我们也没有任何说罚你款的问题，知道吧？再给我，你再给我，你打对他，你再给我，你再给我，今天你再给我，你再给我，你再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，我让你给我，给我。打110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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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哪呢？给我，我让你录，录，你再给我，再给我，再给我。大哥，他这可是打人了。是录的，你看权利录我，这是我们的权利。你看权利录我，别对了，别再动手了，对你不好，听见没？你可以上督察，可以上公安局投诉，但你不能对我们动手。对与错呀，其实咱就不用多唠了，大伙心里都明白。咱来听听我们的观众怎么看。来，大姐，你过来跟大家谈谈。你看看我的手势，你看我眼神啊。哎，我怎么不想揍你呢？你说说你吧，你作为一个中国公民，你不遵守咱中国的这交通规则，你是可哪里乱停车？人家交警没说你啥吧？人家说给你个警告，你这个家伙可不好，这家上去给人家怒天天一顿揍啊，大嘴巴夸夸轮开了，你就把咱中国妇女形象都给毁了。哎，你瞅瞅我这一个小姑娘，我长得那么温柔，我就让你给我气的，我就直咬牙直跺脚了，是不是？你看看咱中国的交警大哥啊，该说不说，特别的绅士。你说你上来哇哇一顿打，一顿大嘴巴哇哇哇，然后说，你看我们大哥冻死你一下子没有？该说不说，咱中国的交警干的。说到这开车上马路啊，你发现没有啊？尤其咱东北人，像我坐车的时候，动不动就愿意跟着司机师傅说，哎，司机师傅，前面靠边，你给我踩一脚，那意思你随时给我放着，对吧？咱就说呀，要是在高速公路顶上，这个大车可不能随便踩一脚了。湖南有这么一哥们儿啊，坐着大车在高速顶上，告诉司机，哎，我到地方了，你给我踩一脚。高速上随便到地方吗？一看这也不是地方，我也停不了车呀。结果这位乘客采取了非常过激的行为，咱们来看一看。都在高速公路上拐了几拐，
哦，然后当时我把他房就是到到处的左右左右摆，摆得很厉害。我们家里差点害死人了，对吧？哎，那个公路上这么抢，这多危险啊！他在高速公路上抢我的方向盘，就是刚刚在上面，现在你在哪里？就在那个京珠高速啊，这个口子上大概一公里，是不是？你找到方向盘？再到那个招商服务区的时候，他说在招商服务区下，我说我们是不能在服务区下，他就强烈要求我在高速公路上把他放下来，我说高速公路上不可以停车，不可以下来，不能下来，他就过来抢方向盘了。把这里拿来勇哥啊，按说咱哥俩主持电视节目，接下来这段话我不应该在电视里头说，那你就别说了，你得让我说，不吐不快呀、啊。咱就说刚才其他的乘客踹这个乘客这一脚啊，其实肯定不对，但是呢，踹的大家伙啊觉得挺解气的。高速公路顶上你随便拽着司机方向盘，你拿大家伙的生命开玩笑呢，是不是？乘客是这么想的，你抢方向盘开飞了，我们整车人就飞起来了。那不如我们一脚先把你踹飞起来吧。反正啊，方式不对，心情我们可以理解。关于这事儿，咱们也听听观众怎么吐槽。看完这视频啊，我真想给这大哥发个最佳踹人奖。你说要不是这大哥一脚啊，这一车上人性命可就堪忧了。再来说说这事件主人公，你说你要下车就老实点待着呗，等到了下一站下车不就完事儿了，你还非得抢司机方向盘。就不说这高速上抢方向盘有多危险了吧，你要停车抢方向盘有啥用啊，那不得踩刹车吗？咋的，是你腿太短够不着只能抢方向盘了吗？你看你这一抢啊，就把警察叔叔给招来了，傻眼了吧？现在知道后果了吧？我看你啊，还是老实点在车下待着吧。总而言之啊，就是一句话，希望大家伙呢都能够文明出行啊，不管你是乘客还是司机啊，大家伙都应该注意自身的素质。那方向盘不是谁想抢就抢着的啊。你没啥事在家自己抢自己方向盘，别抢别人的，是吧？咱说到五一了，很多人都想利用这个假期呢出门去转悠转悠，对啊，上个别的城市玩一玩。而且大家伙都知道，到这个放假期间，往往这高速都是免费的，对，是吧？本来是个好事，但是在这里有个提醒送给大家伙，就是咱们吉林省内有很多这个高速路段呢，由于施工，所以呢它肯定封闭了，是大家伙得计划着路线出行。哎，都有哪些呢？阿尔法来介绍一下吧。京哈高速沈阳方向长春东近月收费站沈阳东入口禁止使用，浑乌高速龙岩机场至吉林西单向，京哈高速小西屯互通至长春北单向。哎，你别说，刚才他念到的几个路线还经常是咱们出门的时候都要走的。是，如果电视机您呢，没记清楚了也没关系，各档的新闻媒体节目当中都可以获得相关的信息。与此同时，你可以上相关的网站上进行查询啊。与此同时啊，咱还得提醒大家，天不好，你出去其实也挺遭罪的，是不是？那就看看天气情况啊。进入兄弟气象站，打起我的竹板说天气，让电视看得有意义。阳光普照大长春，热浪滚滚又升温，吉林地区有节奏，高温不愿往前凑，21度咱就够。四平七稍微运动，汗水就能往下滴呀。白城那里最厉害，阴凉处坐着老太太，这个吃着雪糕真不赖。通化那里也是晴，这天气人们都愿来出行。白山早上有点凉，穿件外套做提防。辽源暖和还不晒，那是多云在作怪。延吉到长春有高铁，这个高铁到底有多快？两地温度差不多，火车连气温一块儿在。省内已经报完毕，朋友对省外也在意。我们北面的哈尔滨26度是多云，沈阳朋友来长春发现没变的是气温，北京温度也一样，鲜花烂漫齐绽放，生活多彩又缤纷，文明礼貌善待人，社会和谐家庭好，努力奋斗强国魂。
北兄弟，精彩继续。接下来啊，进入到这个板块的话题啊，在这个四月中旬，这个有一篇啊叫《职场上领导的哪些行为会让你毫不犹豫的辞职走人》啊，引起大家的关注啊，大家伙纷纷来留言。针对这种现象啊，咱们先来看看几个网友的感受。好，第一个网友说，前公司啊，在前公司啊，会拍马屁的人做做样子，最后就是优秀员工，还拿了1000块钱的奖金。我们这些老实人呢，累死累活，加班加点到凌晨2点，老板还指着我们说，动作麻利点，你们的表情不要跟别人欠你钱一样啊。这老板不会唠嗑啊。啊，第二个啊，说有一个同事，他跟领导请假说要回去陪媳妇儿生产，就生孩子啊，要请假几天。结果这领导来了一句，你就不能叫他晚几天生啊，现在是忙季，人不够用啊。结果是同事操起这个铁板，追着这个领导打到了总经理办公室。那就不是干不干这个活的问题了啊，咱俩得掰扯掰扯这个事儿了，就是啊。对，其实在工作当中啊，总是上下级之间会有一些不可调和的一些矛盾，有的是因为事儿的，有的是因为钱的啊。大家伙啊，这个现在也是这个自由选择了嘛，当然，对吧？你有没有过被别人辞职的情况？啊，被别人呢？刚才不是问什么情况下我自己要义不容辞的我就辞职了吗？你不可能啊，你也没有过这种情况啊？啊，确实没有啊，一直跟所有的上级相处都非常的愉快。但是我认为啊，有一种情况是我无法忍受的上一级别的做法啊，就是他过于关心我的私生活的问题。比方说你体贴下属的生活问题，有啥困难了，嘘寒问暖这没问题啊。但是你要问的特别细，哎，你媳妇儿怎么样啊？哎，你家那孩子们，你问的特别细了，我就烦了。哦，就不喜欢把自己的隐私跟这个领导 啊更多的交流一下。要跟朋友有时候唠一唠还行，跟领导啊，总感觉隔着一层纸。哦，你看，每个人的感受都不一样。接下来啊，咱们走上街头，听听大家伙对这个话题的感受。在什么情况下会觉得义无反顾？涉及到我利益的时候吧，可能会。就是扣工资啊，或者的话跟领导不太相处的不太完美啊。所以说我会选择离职。尔虞我诈，勾心斗角，闹挺，东北话闹挺。就喜欢简单粗暴。对，其实我工作你给我拿工资就 OK 了。那你会因为什么毫不犹豫的辞职？说走就走，我已经能说上就走了，现在。去哪儿还没想好去哪儿呢，但是先辞职是第一步呗。心情不好了就辞职呗，干得不顺了，不喜欢干了就辞职呗，那不得随着自己的心情来吗？因为挣得太少了。因为之前在外地，然后那边消费比较高，然后公司还没有长春高，所以后来就回来了。对，后来就回来了。我就想去北京，想去大城市看一看。问一下，你会什么情况下义无反顾的前往啊？什么情况下？中彩票的情况下。发财了。对，因为我现在就是老师嘛，然后可能会考虑以后自己开学校这样的。可能自己开学校的时候就辞职了。有一个更好的发展平台吧。会在什么情况下选择毅然决然辞职？就身体情况不好的时候，养生。养生是吗？对。我就是感觉我是当老板的料，所以我要创业，自己创业。应该是跟老板打起来了吧？因为什么打起来了？可不一定什么矛盾，但是如果要是工作中受到不公平的待遇，一定会爆发冲突就辞职了。就父母极力反抗我现在做的工作啊什么的。现在做什么？纹身师。所以会考虑到父母的因素。对。我觉得吧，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一点私人空间，如果他就是因为某一个工作然后也没有互相理解，我觉得这个也就没有必要在这里再工作了。如果发生什么事儿，你们会毅然决然的辞职？家里占地了。女朋友如果在外地的话，我会辞职。以前就这么做过，现在依然这么做。问一下，你会在什么情况下选择就不干了，辞职？什么情况下呀？比方说，老板要潜规则我。我是有男朋友的。我很爱我的工作呀，不会辞职。半死不死。我同事吧太消极了，就每天吧都给我灌那个毒鸡汤，我实在受不了，处不下去，真处不下去，太难受了。其实啊，大家在工作当中有一个和谐的工作环境，这是再好不过的。但是如果真是有一些不可调和的矛盾啊，这个也没有办法。但是有的时候啊，你会发现
啊，一个领导对你的好啊，可能也许是几年之后你才能够体现得到的。没错，因为可能领导毕竟是前辈嘛，他可能说的话现在理解不了，过了几年之后，你想，哎，领导其实确实是为我好。哎，对，有的时候啊，这个劲儿得是几年之后才能缓过来。问题几年之后还能不能跟领导认识了？这个你不需要认识了，我估计你俩已经见不着了啊。接下来进入我们另外一个板块，名字叫做《世界很奇妙》，贼拉想不到。世界很奇妙，贼拉想不到。夏天就快要到了，对于一个吃货来说，吹着空调吃着冰淇淋是最美不过的事情了。可是往往这刚买的冰淇淋还没走到家呢，就已经融化得差不多了，真是气得直跺脚啊。而最近日本人发明了一款冰淇淋，据说怎么样都不会融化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有人做了一个实验，用吹风机的热风整整吹了它一个小时，结果这冰淇淋因为水分大量蒸发，几乎变成了一大块胶质，但形状也没有发生太大的变化，而且它吃起来的口感跟普通的冰淇淋没有啥区别。那么它到底是怎么做到不融化的呢？原来呀，有一位日本厨师在研究遭受过辐射的草莓时，他无意当中发现这草莓有令奶油固化的作用。而研究人员进一步的分析以后发现呢，草莓当中有一种叫做多酚的物质，会导致水和油难以分离，并且它是一种天然萃取物，并不会给人体带来负面的影响。因此这样的一个冰淇淋就问世了，并且受到了大伙的欢迎。就算是在烈日炎炎，自己晒得快融化了，这冰淇淋也是完好无损的。接下来我们再说一种冰淇淋，喜欢吃冰淇淋的小伙伴一定都知道麦当劳的黑芝麻甜筒，由于它的颜色比较特别，被人戏称为50度黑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一款黑暗料理，绝对称得上是50度金。这款冰淇淋是由 24K 纯金打造的，土豪金在它面前都黯然失色，它散发着金属的光泽，简直会亮瞎你的眼睛，拿着它应该舍不得吃下去吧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既然是纯金，毕竟是金属，不担心食物中毒吗？其实啊，这个冰淇淋的原理都是可以食用的，比如甜筒部分是用预先撒下的 24K 金粉的华夫饼制作而成的，顶部则是用一片可食用的 24K 金箔包裹在甜筒之上，每一次都要用微型的木夹子将金箔小心翼翼地固定，因此要耐心地等待8分钟，小伙伴们才能够品尝它的味道。制作过程巧妙而又复杂，加上原材料价格昂贵，它的价格自然不菲，零售价格94元人民币，这谁吃得起啊？说完了纯金的冰淇淋，再来说一说更加特别的冰棍，让你意想不到。当你看见它们的时候，可别被它们美丽的外表所迷惑了，也别着急下口，它的味道可能有一点不可口，因为它们全部都是各种垃圾虫子以及虫卵的污水制作而成的。看到这里，有可能很多人会感到惊讶，谁会如此无聊做这些不能吃的冰淇淋呢？其实啊，这并不是恶作剧，这些污水冰棍其实啊，是3位来自台湾大学艺术学院的学生毕业展的作品，他们想以这种方式来提醒人们对水污染问题的认识。一挂大车要出发，车上坐着5朵花，牡丹、百合、小翠花，还有玫瑰霸王花。这是要干啥呀？美女组团帮忙了，公共新闻频道第一报道，推出大型综艺，即时帮助生活服务，互动娱乐，交友相亲寻亲，开业庆典，祝福类板块，5朵金花。我是牡丹花，您有愿望我帮您圆。我是百合花，亲子教育，爱老助残，我来帮您。我是小翠花，设计杂事，里短家常，我帮您忙。我是玫瑰花，情缘一线，我帮您牵。我是霸王花，吃喝游乐够，找我不发愁。我们是5朵金花。真美丽，体育分享荣誉。
东北兄弟，欢迎回来。提醒大家伙在观看我们节目的同时呢，别忘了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索要礼品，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，发一张您和主持人的合影过来，照样有机会得奖。好，接下来啊，我来说一说这个老规矩，我们的一些这个奖品啊，五一能用上。中泰海洋馆提供的500元的潜水门票，硬件这就好哈。还有光之密码与未来游乐园提供的门票，家里有孩子可以玩啊。还有真人3次体验券，这年轻人年轻人愿意玩的。接下来这个老年人不错啊，长春英平丰市医院提供的健康体检券，哎，关注健康问题，哎，具体的获奖的这个方式啊，可以大家关注一下我们东北兄弟屏幕下方的滚屏字幕啊，这里有索取的方式和一些奖品。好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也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的同时间再见，拜拜。